那么今天呢，我又来跟我的朋友一起来玩《荒野猎手》了。那么呢，他要我拍拍兔子。好嘞。那么大家如果有兴趣，可以去订阅一下他，他的叫做 Mono， 他是这个人的什么？是这个人的样子。只是他衣服是黄色的，你们可以在那里打 Mono， 你们就可以找到他。等一下我给你们看一下。要开始了。嘟嘟嘟嘟嘟嘟。观战一是怎样？哦，不准有人观战，行吧？呜、哦，完了，转角一个措手不及，哇！完了，会死，别，我残血了，没残血吗你？快残血，我要你残血，我要你残血，我能预测一定会卡。我就说吧，一定会卡的吧。你看卡到自己传送了行吧？哎，你看，是不是？我就说，是不是？我就说吧，那么快就，刚才那么快就卡了，我最不喜欢卡，知不知道？啊！我连都没打中，哇嘞！完了，哎，算了，输得，拜拜，这什么招式？这网络也太卡了吧！哇嘞，呜呼，滴滴。完了，我叫他用石头，哇，超级激烈，我虽然打了，行吧，完了，拜拜，这 WiFi 卡的像怎么样啊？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对战开始！噔，隐形中，看他能否发现我。呜呼，大哥，哎，他那个隐形是有时限的，能让你来抓我呀？40我就可以获得大嘴了，好不好？来呀，你来抓我呀！完了！来呀！都残血手，对，被他打到残血手。快点啊！残血的时候，快点！哎，好吧。对战中，啊，他一定是用英雄，不是我就傻了。看吧，他是用那个新英雄，就是史莱姆。他干嘛浪费来着？哆啦咪的阿杜雷，噔，好浪费时间了，值得等的一下子，呜呼，开始喽，又卡了是吧？
完了完了，雪莉对战新英雄，谁究竟会赢呢？怪盗猛鹰，嗯哼，哈哈哈，来呀来呀，你来抓我呀，来呀来呀，来呀你，来呀你，完了，差点被打中了。来呀你刚才不是很牛的吗？哦哟，被打中了，完了完了，拍血只能传给你。完了，我怕我，完了，但是我队友很好笑哎，我自己玩的时候嘛，说我队友过去打，然后一大堆打的声音，我觉得很好笑，他一直被打，然后我在那里发呆，超爽的，别打回我，没打回我，别你个，哇！太杀伤力了吧，太多杀伤力了，不行，我在这里转角一个遇到爱，等等嘟哒阿西嘟，当啷嘛哒哦滴滴，其实用雪莉可以到那么久，我也是服掉了。阿雷路亚，我的科学怪人现在才等级5，连一个技能都没，当然的，哈哈。东南荒野乱豆豆，六千杯，快点，这个他的，我这个朋友的技能呢，他这个技能是可以让我们大嘴快点用，当然你看我踩在上面，他我的那个大嘴就慢慢的增加了，不用杀人的，真的完全不用杀人就可以增长大嘴。我都已经玩大嘴了，快点队友过来，快点来吸收大嘴，来吸收大嘴，快点阿奔，等毒药了，你吸收完了没有啊？你吸收完了没有？他吸收完了，再见了大嘴，再见了吸收大嘴。完了，他这杀伤力怎么直接2200？2000也就算了，还多200又是怎样？完全不让人活的机会哦。哇，还4752是怎样？我有点怕了，完蛋了，这里有个人，我直接打爆 boom shiki laka， 嗯哼，再见了，哇，躲住，你没看见我，有看见我，我看见他了，完了，我有点害怕呀，完了，哇，啊，杀伤力这么高是怎样？完了，我被重包围了，太苦了。好，我现在给你们去看一下他的那个头像，好吧？单独大路，独大路，单独大路，咚咚咚，咚咚咚咚，等等，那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啊！你们一定要记住，是这个。而且记得要点赞看完全部影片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记得点下订阅吧，下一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